2021年6月23号，据俄罗斯国防部发布消息称，俄黑海舰队和安全局边防部队展开联合行动，对一艘越境的英国驱逐舰实施了警告性射击，有效制止了该驱逐舰侵犯俄边境的行为。这一事件让全球视线迅速转向了欧洲，未来会如何发展，我们会密切关注。中国为什么没有一样射击警告美国军舰呢？美舰频繁地出入南海进行挑衅行为，一再试探中国的底线。中国没有像俄罗斯那样反应强烈，而是保持一份温和的克制。中国没有先打第一枪，但是美舰的频繁进入南海的行为已经让中国恼火。中国是否可以像俄罗斯一样警告性射击美舰呢？英国经济的复苏让英国有了重拾日不落帝国的梦想，挑战俄罗斯的权威是树立自己强势的一招牵手棋。英国奉行的最好的防御就是进攻的战略思维。此次挑衅行为有对俄罗斯的轻视，也有对自己过分的自信，而且英方对俄方的剧烈反应评估不足，结果就是撒泼不行，被打了一巴掌。发现俄罗斯还是那个俄罗斯，英国却不是以前的英国，自己清醒了许多，也让其盟友冷静了下来。中美间的竞合关系十分微妙，不像俄英之间，中国和美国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，其中有剪不断的盘根错节联系。中国间有着太多的利益相关，但美国一直通过台湾来遏制中国成为同体量霸主地位的可能。中国强烈的民族情绪，对收复台湾的决心，美国也是心知肚明。中国一直奉行和平开发南海资源的原则，对于美舰的挑衅行为采取了更为平静的选择。世界局势风云变幻，中美间会有类似的擦枪走火可能性不高，但不排除会发生一些短兵相接。任何一个国家的领土都不是那么容易割舍的。历史告诉我们，每一寸土地都沾满了祖先的鲜血，和平来之不易，维护和平更加不易。中国不是不警告性射击美舰，而是没有达到射击性警告的地步。美舰频繁出入南海，是转移自己在疫情防控和经济乏力的不得力。中国的一枝独秀，让美国既羡慕又心酸。美国没有像英国一样如此的靠近俄罗斯的靠近中国，所以中国是克制，是比较温和的。如果美国做出和英国类似的举动，相信中国的铁拳必将重重的落在美国脸上。据媒体报道，6月24号，中国常驻联合国副代表耿爽就马尔维纳斯群岛问题发表讲话。耿爽表示，中方坚定支持阿根廷对马尔维纳斯群岛主权的正当要求。这一重磅的发声引起外界的广泛关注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耿爽就马尔维纳斯群岛问题的定性为殖民主义的历史遗留问题，而这就相当于整个西方旧殖民集团站在了对立面。值得注意的是，马岛问题的主要焦点便是阿根廷与英国。两国曾为了马岛主权爆发战争，在此期间，美国、法国等西方国家公然对阿根廷进行封锁，助英国打赢战争。实际上，此前有消息称，阿根廷预近期有计划采购中国 GF-17枭龙战机，这引起了英国的警觉。有报道称，英国可能会出手阻止这笔交易。回到耿爽就马岛问题上来，耿爽这次代表中国在联合国公开支持阿根廷对马岛主权要求，也被视为中国对西方集团的一个反击。最近种种事件都表现出，如今国际局势正在分化，中国需要与西方正在争夺舆论话语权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中国更需要为第三世界国家发声，驳斥西方。西方老是打着维护自由世界的名义，试图主导全球，但明明自己在旧殖民时代的恶行都没算清楚。英国强占马岛便是最典型的例子。中国有句话叫做先捏软柿子，而这一次英国不幸成为继澳大利亚与加拿大之后又被中国公开点名，不禁让人感叹，原来大英真是软柿子。其实就在前一天，英国一艘4-5型驱逐舰闯入克里米亚海域，并越界3公里，俄罗斯海军随即派出舰艇以及军机前去驱赶。而且不仅俄军舰对英国军舰进行了开火警告，还派出了2架苏24在英国军舰前面投下炸弹，把英国军舰炸得仓皇而逃。当俄罗斯国防部公布现场视频中，英国也被全世界看了场笑话。现在的英国早已不是当年的大英帝国，这一点大家都心知肚明。而如今英国也越来越把自己的底蕴给丢掉了。还有一则消息，那便是英国近期会派出自己的伊丽莎白女王号航母部署到亚太，很显然就是为了针对中国。然而，英国为了维持面子，强行造2艘航母，不仅护卫舰不够用，就连舰载机都要向美国借，看似重现往日光辉，却被俄罗斯在黑海一下子摸清底牌。因此，就算航母来到亚太，中国就会怕了。自从脱欧之后，我们可以明显感受到，英国已经完全倒向美国的小团体，也就是五眼联盟。如今的做法基本上与澳大利亚以及加拿大并无二致。但英国人的本质早就被看透，
中国要在外交上主动出击，英国肯定是躲不掉的。几天前，印度外长苏杰生在卡塔尔经济论坛上突然大中印边境问题，称中国依旧在有争议的边境线部署军事力量。印度外长这一番发言，又将国际视野重新聚集在中印边境。去年夏季，中印边防军爆发冲突，并且造成死亡。而在今年早些时候，中印双方达成脱离接触协议。但现在来看，似乎事情并没有告一段落，中印边境恐再度生事。在印度外长拿中国边境部署大做文章后，我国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随即进行了驳斥。赵立坚表示，中方在边境的军事部署属于正常安排，而长期以来印军在边境增兵部署并越线蚕食中国领土，才是造成紧张的根源。中方主张和平谈判解决问题。赵立坚一言看似正常发言，其实仔细分析蕴含的信息量极大。从中我们至少可以解读出3点。第一，中国的确在中印边境增兵，这没有什么好隐瞒的。像外媒注意到，解放军在西南边境部署了多种火箭炮与榴弹炮，此外还扩建了西藏与新疆地区的机场，增派了歼11、歼16等战机。实际上，这些消息国内也是有报道的，这说明解放军增兵是对外明示的。为啥呢？因为西南边境本就是我国主权所在，我们派兵保护我们的边境天经地义，没必要遮遮掩掩。第二，解放军增加西南边境部署的一个重要原因，那就是印度方面也在干同样的事儿。外媒只关注解放军增兵中印边境，但我们可不会忽略印度人的小动作。而且与我军为了保卫边境不同，印度增派军队的目的是为了侵吞中国领土，因此我们必须要警惕。从赵立坚的话中，我们其实可以看出，虽然中印此次达成了脱离接触的协议，但印度人并没有诚意去执行，也没有按照约定撤兵。西方媒体装看不见，但我们可看得清清楚楚。第三，印度外长在国际论坛上对中国发难，无非就是想把两国关于边境的问题国际化。印度明白自己的军事力量远不及中国，因此印度想依靠造谣生事来博取国际同情，从而在舆论上造势。赵立坚说得很明白，印度要想真正解决问题，只有和中国进行谈判，中国也主张和平谈判。至于印度人怎么选，看他们自己了。从以上分析来看，我们能得到一个结论，那就是印度人果然不可信。虽然去年印度人被咱们的边防战士狠狠地教训了一顿，但可以看出他们依旧贼心不死。要说中印边境可能会再度生事，恐怕并不是在开玩笑。我们不能因为一个协议就对印度人放心。从解放军增加部署来看，说明咱们有着先见之明。试想一下，如果我们没有增加部署，那么如今就不是印度外长在叫嚷了，而是印度军队在边境再度制造事端。据环球网报道，23日晚，菲律宾空军一架黑鹰坠落，6名机组人员全部遇难。此次事故发生在空军进行训练飞行至菲律宾吕宋岛北部塔克拉地区，菲律宾其他黑鹰直升机已经全部停飞，直至事故调查结束。这是今年菲律宾空军第3次直升机事故，这是打了美国的脸。这架坠落的黑鹰直升机是由波兰生产交付，波兰的 PCR 公司是于1939年德国纳粹建立，2007年被美国西科斯基公司收购，公司并购后成为了世界上唯一生产制造黑鹰直升机的公司，于2015年成为了洛克希德马丁公司的子公司。波兰在脱离苏联束缚后，投入了盟军和北约的怀抱。美国为了能够笼络波兰，把生产黑鹰的任务交给了波兰，波兰乐在其中。而波兰能够生产美国的机型，说明其在直升机制造方面有过硬之处。从另一个角度来看，说明黑鹰直升机已经不受美国青睐，美国对其需要并不大，美国有替代黑鹰的优选项。直升机坠落的原因鲜有设计和制造方面的缺陷，而这款飞机也经过几十年的考验。飞机失事大多数原因是由于机组上的人员操作不当乃至失误产生。菲律宾空军频繁出现事故，说明其军队的管理方面有些欠缺，这其中有制度和机组人员素质的原因。从生产者的角度看，波兰制造能不能赶上美国制造，还有待调查结果的进一步确认。从机型的对比来看，直升机不比战斗机，一般直升机出事一般很难进行跳伞，直升机一出事往往就是一锅炖，这就是直升机比战斗机风险更大的原因。也就是说，直升机更容易出事。中国也曾购买过黑鹰直升机，这是我国唯一装备的美式装备。1984年11月至1985年10月，共24架黑鹰交付中国，其高原性能优良、安全可靠，深受解放军喜爱。但随着黑鹰的逐渐老化，性能更加优良新机型的出现，中国黑鹰慢慢的退出舞台。中国也曾试图进行仿制黑鹰，受限于当时的工业水平未能实现。而我们现在经常能看到的直20是我国的超黑鹰，我国的直20比黑鹰旋翼更强，发动机马力更大，
上高原拥有比黑鹰更好的高原性能，下海洋在驱逐舰上，它可以进行巡逻、反潜、反舰，还可以进行救援。在航空母舰上，它可以承担警戒、侦察、补给等任务。它的出现极大地提升了我军在直升机方面的战斗力。这2式并不是简单的黑鹰复制品，它是在黑鹰基础上研发体系的一次飞跃。